得快。哎呀，美美啊，你来的正好啊，我正好有一个大难题要你帮我算一算。哎，这100个月是多少年？哎，我找你有事。哎，你的事好说。100个月是多少年？帮我算算。100个月多少年？啊，8年0.4个月。笨。8年0.4个月。对啊。这么长时间？对啊。哎呀，不过只要能够名扬天下，嗯，哎，你说用500两开一个小酒楼，有了这个小酒楼赚他个5000两，再用5000两开一个大酒楼，然后再赚他50000两，也算是发大财了啊。对呀，对呀，对呀，那也值啊，值。8年0.4个月也值啊，对不对？值值值值值。哎，没事，哎，没事，你去啊。啊，谢谢你啊。不客气。啊，张东官。怎么了？算错了？错你个头啊！我是来揭穿你这个大骗子。什么名扬天下？名扬天下的应该是我。明天我就到拙政园告诉皇上，那些菜都是我帮你做的。啊，妹妹，你要这样的话会闹出人命来的。而且我相信，凭着我们两个人的交情，你是绝对不会这么做的。呸！谁跟你有交情啊？我早就跟你说过了，我要让陆源名扬天下。哦，现在倒好，我帮你做菜，你出名，那我算什么呀？这怪不了我，你自己上不了台面嘛。你才上不了台面呢！我告诉你啊，明天我就要去给皇上亲自做菜，我要揭穿你这个大骗子。妹妹，千万不能这样做。你也知道，你爹和皇上都认为我厨艺不凡，天下无双。你这么一揭发，你爹把我赶出陆园不说，皇上老人家他要是一生气，会把我碎尸暗断。那你说怎么办呢？妹妹，只要你舍不得让我千刀万剐就好办。我已经想到一个绝妙的主意。明天你就帮我最后一次，你把菜做完后，我亲手端给皇上，只要皇上老人家他吃得高兴，我立马就告诉他，我张东官怎么可能做出这么好的菜来呢？真正厨艺无双的就只有陆家大小姐，真正有资有格进宫当御厨的就只有陆美美一个人。这个时候皇上他吃高兴了，一来他不会治我的罪，二来你陆美美足可以借此良机名扬天下。哎呀，这个有道理，我先想想吧。天赐良机你还想什么想啊？我告诉你啊，张东官，你要是敢欺骗我的话，我就让你后患无穷。绝对不会，绝对不会。陆妹妹，你就等着进宫去当你的女御厨。皇上，喜事儿，大喜事儿啊！何喜之有啊？您看这个，好事！皇上，您看，陆欣发来这个帖子，说是要为皇上您做一次天下一家。好，好事！朕四访陆源，换来陆欣的一次回访，也算是朕不虚此江南一行啊。他们上门来献菜，表示对咱们大清心悦诚服，而且这个陆欣在苏州的声望很高，臣想其他的遗贤也必定争相仿效。皇上，您这一招千金买马骨真高。陆欣不是马骨，陆欣是千里马啊。饮食也是礼，关系到国家的体面，我大清朝定鼎已久，可国宴的规制一直还不能完备，陆欣这个人有用啊。哎呀，今天早上朕看了乐而锦的这些折子，生气了，现在有这个喜事就高兴了。
朕终于能吃上天下一家了吗？啊！皇上，请品茶。鲜肉美，不同凡响啊！东哥呢？你想让朕赏你什么呀？皇上，小人有重要的事情要向皇上禀报。嗯，什么事？说吧。回皇上，想要做出天下一家这样的菜中极品，没有精湛的厨艺和高深的悟性是万万不行的。像小人这样的水准，自然是做不到。这道菜乃是陆园的陆大小姐陆美美为皇上亲手烹制而成的。啊，陆美美，快把陆美美叫来，朕要赏她。皇上，现在陆美美就在门外，何不唤她进来，封她为女御厨？我当御厨吗？小姐，那你可不许骗我。皇上，我真的，那我先谢谢皇上，给皇上磕头。我要当御厨。小姐，我要当小姐，你怎么了？半夜三更的，你笑什么呀？怪瘆人的，你醒醒啊！皇上，那咱们什么时候进京啊？什么时候进京啊？小姐，你快醒醒啊！小姐，你快醒醒啊！快醒醒！灵儿，小姐，你总算醒了。嗯，原来我是在做梦啊！哎呀，讨厌，你干嘛把我叫醒了？我正做美梦呢。小姐，你梦里咯吱咯吱的直笑，我听了心里害怕。谁说我在笑？走走走，赶紧走，赶紧走。我还要接着睡，做一个大好梦。睡觉。冬瓜，等一下给皇上送菜的时候，可千万别忘了提那件事啊！哎呀，陆美美啊，你快成老太婆了，这件事情你已经唠叨了几十遍、几百遍了，我早就答应你了，怎么不相信我呢？我不是不相信你，这件事关系到我的前途和未来，非常非常重要的。我知道，对你来说非常非常重要，你马上就要飞黄腾达了，皇上吃了你的鱼一高兴嘛，把你带进宫。选个什么什么妃子的，以后你就不得了了。行了行了，我才不想当什么妃子皇后的，我只想当天下第一大明厨，别让我爹再看不起我。嗯，鱼好了，去送给皇上。要是没提说这盘鱼是我做的话，我让你好看。嗯，妹妹，你也不想想，我和你什么情谊啊？我怎么会出卖你呢？再说了，万一皇上吃顺了口把我带进宫，我怎么办呀？就我这水平啊，我这几天大风大浪闯过来，不全靠有你？进了宫我靠谁呀？是不是？嗯，那倒是啊。哎，快去快去。嗯，那我去了。嗯。皇上，请品茶。
皮香肉美，不同凡响。张东官，这道菜是？皇上，这道菜的名字叫做天下一家，乃是陆家菜精华中之精。它需要掌厨之人花费3天3夜苦工，尝尽77道不同配料方可烹制而成。不光需要师傅的传授得法，而且还需要掌厨之人具有极高的天赋和悟性。好一个天下一家啊！这南巡北征吃过不少的人间美味，这道菜可算是朕吃过的美味之最啊！哎呀，张东官啊，像你这样厨艺高超之人留在此地是大材小用啊！依朕看嘛，你应该到天下最大的酒楼里去，你知道在哪儿吗？在哪儿？在京城，叫御膳房。进京？朕这就封你为御厨，带你进京，带你进紫禁城，把你的天下一家带到紫禁城，带到御膳房，给全天下的人尝尝。可是皇上，可是你的福气很大呀。皇上，小人真的能够成为御厨吗？专门给皇上做饭的。皇上，这张东官只做了这么一道蒸鱼啊，就能进御膳房当御厨？别啰嗦了，老四，赶紧拟旨去。遵旨，皇上。谢主隆恩。不必多礼了，起来吧，起来吧。谢皇上。哎呀，陆老先生，朕把你的爱徒带走，你不会舍不得吧？哎，皇上看中东官是老朽的荣耀，我陆心虽不能亲手为皇上烧菜，也愿用有生之年续修陆家菜谱，南菜北菜为一家，为朝廷为百姓略尽绵薄之力。好啊，等陆老先生大功告成之日，朕要请你进京，亲自为你庆功。谢皇上。张东官，你来干什么？妹妹，我就知道你生气了，你千万别误会，你听我解释好不好？其实我也是有苦难言，骑虎难下。有苦难言，骑虎难下，你明明是明目张胆的抢我的功劳。不是这样的，你不要以为我喜欢进宫当御厨，我一个菜都不会做，我进宫去不是找死吗？可是皇上他自说自话，他根本就不给我开口的机会。得了，别再为自己解释了。你看，你也不让我把话讲完。不过呢，我也要承认，刚才皇上让我进宫当御厨的时候，我的确是突然冒出来一个小小的想法。我想，万一我进了宫，一不小心混成天下第一名厨，到那时候也算是功成名就啊。等到了那个时候再回来娶你，那也算是风风光光衣锦还乡，那样的话岂不是两全其美吗？谁说我要嫁给你的？你这个大骗子，我永远也不想见到你。哎，妹妹，你别生气呀。妹妹，再聊一会儿嘛，这儿多美呀。东官，进来。师傅，什么事儿？你看到美美了吗？哎呀，他把自己关在屋子里，放出话来，谁进去就杀谁。我一听啊，就没敢进去。哎，这孩子，先不用管他。东官呐，你马上就要进京当御厨了。咱们师徒一场。这一走，我心里感觉很不好受。师父，您要是不舍得的话，我明儿就把御厨给辞了。不，进宫当御厨也是你的荣耀。师父当年是前朝的上善监正，你年纪轻轻就成为御厨，也算没有辱没了师门。我们陆家菜传儿不传女的规矩你是知道的，收你为徒，一来你是忠良之后，二来你是厨艺奇才，三来嘛，我早有一个打算，想把美美许配给你。把美美许配给我？对呀，论人品论厨艺，当然了，长相除外，其他的我都满意。不过长相是天生的，强求不得。这婚事我想在你进京之前就把它定下来。师父，我长得还行啊，那要不要问问美美呢？问她干什么？女儿出嫁都是父母之命、媒妁之言，我同意，就定了。
就这么就定了，啊？那还怎么样？难道你不喜欢美美？哦，不不不，我是真心喜欢美美的。我只是怕美美。怕什么？只要你没问题，就定了。师父，难得您如此深明大义。您放心，美美要是跟了我以后，我一定会对她很好很好的。总管，你是忠良之后。 我们陆家的女儿嫁给你，也算得门当户对。等你在京城功成名就，我亲自披红挂绿，送美美进京，与你完婚。师父，我什么时候才能功成名就呢？你天资聪颖，虽然跟我时间不长，但是你备过陆家菜谱，在宫里肯定会有厨艺高超之人。你勤学苦练，多方切磋，有5到8年。 当可厨艺大成。5到8年。5到8年，哼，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，我来个先斩后奏。 陆妹妹，你这个老婆我是娶定了。妹妹，爹有件事情跟你说。哎呀，不听不听不听，你跟那个骗子是一伙的。什么骗子？一伙的？哎呀，别胡闹了，爹有大事跟你说。什么事吗？ 我是来迎亲的，接你做我新娘子。东关，你搞什么鬼？师父老泰山，请受徒弟女婿一拜。啊！起来起来，我不是说过吗？等你在宫里厨艺大成之后，送美美与你完婚。你急什么？是师父，只因此去京城千里迢迢，所以我想。你想什么？休想！ 我不会嫁给你，妹妹。上次在福来酒楼你就把自己输给我了，那次你可以不认账，可这次是你爹我师父亲自把你许配给我的，你总不能不算数吧？什么？爹，你把我许配给他，不算不算不算！我的职命，怎么能不算呢？各位。 你们大家说算不算呢？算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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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父母之命不可违呀。死东关，臭东关，死东关，臭东关，我就是不嫁给你。可那是父母之命啊。父母之命也不嫁。胡说，女儿出嫁只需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我同意就行了。难道还有谁比我大？有啊，皇上。只要皇上亲口赐婚，那我就无话可说了。不就是皇上吗？皇上那是我皇老哥。胡闹！皇上怎么会管一个小厨子的婚事？师父，我不仅要让美美嫁给我，而且还要让她嫁得心服口服。所以即使是皇上，我也一定能求到他给我赐婚的。好，皇上赐婚，我不得不给皇上面子。我告诉你，张东关，除非皇上亲口赐婚，否则你给我滚出鹿原。好，就这么定了。定什么定啊？我告诉你，皇上还没赐婚，你给我滚。师父，没办法，你就去吧。
来，贝勒爷，这道呀是千里婵娟，您快尝尝。你快坐下吧。贝勒爷，整晚上都闷闷不乐的，难道是燕子做的菜不好吃？我没这意思，我……燕子，我问你，你说我算不算皇上身边的人啊？算啊。那皇上去哪儿，我是不是也得跟着去哪儿？那当然了。明天一早，这皇上就要回京城了。那您也要走？皇上要走，我当然也得跟着。什么时候？啊，明天一早。明天一早，贝勒爷，至少我们还有今天晚上。你不是要学我的手艺吗？我今天晚上就全都交给你。这道是千里婵娟，这道是花好月圆，这道是相思红豆。这……你说那么快，我一下子我哪记得住啊？当然记不住了。是吧，您什么也记不住，您会记不住我的，您会记不住这里的一切，您更不会记得对我的承诺。有一天您连我的样子都会记不住的。燕子，你看你又来了，你别这样。那我敬你一杯酒，就算我给你赔罪了还不行吗？我一直在等，等您说带我走。可是，您明天就要回京城了，最终你还是没有说出口。燕子，你想一想，我带你走，我阿玛要是知道了，我就得掉脑袋；这皇上知道了，我也得掉脑袋。我是当差的，我怎么能带一个女人走呢？这我有什么办法呢？怎么没有办法？您可以替我赎身，我自己到京城里去找您。你在这儿待得好好的啊，你去京城干什么呀？我去伺候您啊。我可以给您端茶倒水，可以给您洗衣做饭，您不是喜欢吃我做的菜吗？好不好啊？哎呀，好不好吗？贝勒爷，哎呀，好了好了好了，我只要一到了京城，我就马上安排这件事，可以了吧？那您说话可得算数。哎，我什么时候说话不算数？时候也不早了，你赶快休息吧，我也该走了。那我不，您得等我睡着了您再走。好好好好好，等你睡着了我再走。不开门。不开门，我住哪儿啊？哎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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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吓死我了你！来无影去无踪的，我干嘛还要逼我杀皇上啊？别这么看着我，很瘆人的。哎，别，你躲着我干嘛？我是来道谢的。道谢就道谢，别动手动脚就行了。你救了我，为我爹平反昭雪，你的恩情我会还的。好，可以，只要你不逼着我干这干那，就算还清了。你到底想干什么啊？我在我爹坟前发过誓，如果我报不了仇，谁替我了结了心愿，我就归谁处置。归谁处置？我的恩人就是你呀。我？所以你提什么样的要求我都会答应你的。什么要求都行啊。
不行，不行，我说出来我怕你会翻脸的。无论你说什么，我都会答应你的。真的可以啊？你来。借你肩膀用用，我想翻过墙去。就这个啊？你以为什么？帮不帮忙？我可是你的恩人哦。张东关，睡，明天还要赶路呢。师傅，我想来想去怎么都睡不着，就把行李收拾好了，准备连夜去拙政园，所以在临走前再来看您一眼。师傅也睡不着啊。师傅，我想过了，凭咱们的手艺，咱们干脆到京城去开一个大酒楼，这样我跟你们就再也不用分开了。师傅年纪大了，不想老来离故土，但是我希望有一天你能把鹿园开到京城。还是那句老话，师徒相交，贵在知心呐。师父，要不然我还是不去了吧，留下来陪您跟美美。又说傻话了，你进宫，师父也开心，不要胡思乱想的。等着师父把美美送进京城，与你完婚。师父，您对我这么好，有一件事情我就不得不告诉您了。其实我根本就不是什么忠良之后，什么张翼德，什么张子龙，全是我随口编出来骗人的。其实我爷爷，我爹，我叔叔全部都是厨子。我爹死得早，我只跟他学了刀工，后来我娘也死了，到鹿园以后我才算是找到了真正的家。师父，我一直没敢告诉您，是怕您不收我这个徒弟，害怕您把我赶出鹿园。收你为徒也因为你是个好孩子，心地善良，重孝重义，不只因为你是忠良之后，明白吗？好了，如果来得及，师父明天去送你，去吧。还是这么粗犷，只要梦见我，就说明你心里还有我。妹妹，我明天就要进宫当御厨了，在走之前很想跟你说几句话。我知道你现在对我还有很多误解，还很不喜欢我，但是我一定会努力发愤图强，成为天下顶好的厨子，到时候我一定会风风光光地回来娶你的。你在家好好等我吧，我说的都是心里话，做个好梦。再见。陆老先生，陆姑娘，后会有期了。臣恭送皇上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。师父，那我走了。妹妹，我走了。赶快走吧。你要想我，我会想你们的。你好烦啊，快点走好不好？我走了。谁会想你啊？你快点走吧，皇上等急了。等我成为天下顶好的厨子，我回来娶你啊。哎，大哥，再见。
冬瓜，你什么时候冒出来的？冬瓜，我告诉你啊，你离我们家美美远点啊，离我们家美美远点，听见了没有？哎，美美，别啰嗦！哎，大铁锅，你干什么？哎，大铁锅，你把我放起来！哎，美美，你离冬瓜远一点啊！冬瓜，美美，你千万别上这小子的当啊！等着我回来娶你啊！怎么这么大地方啊？嘿，干什么呢你？尿尿憋死我了！这茅房在那边。啊，茅房，那那边是哪儿啊？那边是皇上拉屎尿尿的地方。啊，那我马上就去。哎，你干嘛去？今儿寿海刚告完假，这我得回家看看去。你先别走，你在这等我啊！我不认识路，皇宫太大了，我迷路了。回去吧，你别走，在这等我。去，我哪有功夫等你呀我？你小子在这儿别惹事儿啊！大铁锅，大铁锅，白衣裳都过来，每人一套。哎，这进宫还发新衣裳呢？啊，这你都不知道啊？你是哪个起的？怎么在选拔的时候没有见过你？我不是选上来的，我是皇上钦点的。是吗？多有得罪，怎么称呼？哎，到你了。哦。哇，这宫里的菜刀未免也太长了吧！哎，朋友，以后大家都是宫廷侍卫，亲如兄弟啊。什么？宫廷侍卫，刘安达到，张根三到，满大山到，张东关，谁是张东关啊？张东关回话，张东关。寿海，回生大人，不是小人带的路，是满二。是小人，我不是吩咐过你吗？你要亲自带队，千万不要出差错。宫里居然会弄丢一个活人，这副总管是怎么当的？是我，这个什么这个那个的，还不快去找？这周海，宫里的规矩还要不要了？盛大人，我冤枉，我冤枉啊！来人！什么什么？少公公，您慢点啊！哎，慢点，慢点。哎呦，这石板子挨的哟！我要是找到那小子呀，我非扒了他的皮。三位大哥，不好意思，打听一下，这御膳房怎么走啊？谁是你大哥？你是哪个营的？说话没规没矩的。我是新来的，还不懂规矩。哎，这儿是御膳房吗？我不知道，自己找去。哎呦，你慢点，慢点啊！哎呦，哎呀，就是你啊！哎，对对对，你就是刚才那个领队。哎呀，可找到你了！你谁呀你？我张东官啊，皇上钦点的御厨啊。
你上哪儿去了？正找你呢。嗨，别提了，尿尿去。哎，兄弟，这片就是你们的那个御膳房啊？啊，我看很一般吧，还没咱们陆园气派呢。咱们陆园好歹也是里三层外三层，外加一个小三层的。你口气还不小啊你！你哪儿来的呀你？你不让我哪儿来的？我苏州陆园来的。苏州陆园没听说过？陆家菜你听说过吗？嗨，我就是陆园的老师傅陆新的大徒弟，我叫张东官啊。皇上看上了咱们的陆家菜，特地把我从苏州带到京城来伺候他老人家的。哦，哎，久仰久仰，我叫蛮二。那，以后大家呀互相照应。蛮，哎，对对对，哎，没问题。我问你，第一次进宫吧？啊，是。宫里的规矩你知道吗？我刚来，我还没琢磨呢。还没琢磨，宫里头可比不了外头，你得找棵大树靠着点儿。大树？干嘛？烧火？干嘛？抽风啊？什么暗号？说了吗？我刚进宫，我不懂规矩。你是从江南来的吧？嗯。江南可是个好地方啊。这次有没有带什么好的茶叶、好的绸缎呢？茶和绸缎啊，我不喝茶，衣服也够穿了，我就没带。你这人怎么不识相啊？讲得明白点儿，你这次进京带了多少钱？打算怎么花呀？啊！哎呀，我总算是弄明白了。明白就好。闹了半天，你是跟我讲工钱呢？你工钱的事儿好说啊。咱们初次见面，我也不好意思跟您多要，无所谓，您看着给就行了。你这人倒挺直率的呀。我再跟你说的明白点儿，在宫里可不好混呢。不好混？什么意思？宫里的关系很复杂，有时候一个不小心就不知道得罪什么人了，迫不及待只好花花钱买买关系。哦，是这样啊，那我得好好考虑考虑了。你可要想清楚了，你们出了事儿都得我兜着，你们都归我管，什么事儿都得我替你们搪塞着嘛。这些年来我在你们身上花了多少银子，没办法在宫里混嘛，没有好的关系只好花钱买了。这次你明白了吗？这回我总算是明白了。你肯定是知道我跟皇上的关系了，嗯，对不对？怎么样，这几年在宫里没让人少坑钱了。你放心，你的意思我会跟皇上说的啊。从今以后你想要什么事儿就来找我，我帮你摆平。你跟皇上？我跟皇上的关系不一般，这事儿你知道就行了，千万别跟别人说，知道了吗？你是这样啊？嗯，啊，也没什么哈。我还有点事儿，我得去找人，一会儿再说吧。哎，那我的工钱呢？工钱，以后再说吧。这下你可把寿还给得罪了。怎么了？你是真傻还是假傻呀？啊，就连我们这些宫里的老人还要时不时拿出银子孝敬副总管，你是新来的不把他放在眼里，看他以后怎么整你。他要是敢动我一根毫毛，我就告皇上去。啊，对，这宫里这么大，皇上平时都在哪儿待着？我找我皇老哥真有急事儿。你以为这是哪儿啊？啊，想见皇上那么容易？皇宫里守卫森严，出入各宫门都得凭门籍，你无官无品，恐怕没等你踏出右后门，就得给你抓起来。
了见皇上，这回得破点财了。嗯，什么声音？嗯，啊？哟，银子，银子！哎呦，哎，这我先看见了，看你给我，我的，我看见了，拿过来。要不然我就在这等他吧，反正今天非磨着他答应给我和美美赐婚不可。进来非把我赶出去不可，我得找个地方藏起来才行。